献给所有在场的中南部女生。有多少个夜，我唱着这样醉；有多少个夜，他装着卸了就睡。他追逐的梦想，他似乎忘了最初的梦想。为何来到台北工作，他还在想？他坐上了火车，托运的摩托车，一间套房，一台电脑，就能让他活着。如何活得好的生活？但是台北居民，他们依然现在还在斟酌。找不到好的工作，他吵着要好的工作，少不了的情绪，还是要过周末。这个该死的周末，一起幻想的想法还死在腹中。他选择了 party all night long， 或是寂寞的人他才懂 party and life on， 他早就猜中 life is a party boy， 我他说一首 party action party， 他说请你跟着我 action party， 他说人生这么多 action party，现在是 party， 等等是 after party，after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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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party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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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你你在这里登上解放。他笑说在新加坡根本没有新加坡圈，拍下拍两下随便，我多么希望你也可以这么随便。来台北混了这么久，你难得还没沦陷。我回答你工作都找少了对开对，他回答他的夜生活都不用排队，他就像 Beyonce 想的一些罪，可是遇见都是像我这种杂碎。他条件真的可以当一个 model， 但是台北是有哪个女生不是 model。 他慢慢的走向无知中，来对着 party party 公用大声一些说话，